再来看台东关山今年的一期稻啊，特别会当收录，也毋过发现有乌龟啊，农民就要求县政府开放互因烧稻草来杀虫。台东农改场是表示讲，今年3月因试用乌姜棍顶生物防治的方法，有9成以上的乌龟啊拢有偷死，所以只要好好管理哦，不一定爱用回烧。农委会台东农业改良场发表水产臭青龟仔危害生物防治成果。今年3月，伫关山镇100多公顷的有机水产区，引进乌卵芳、甲乌姜菌等等生物防治的方式了后，产能超过9成以上的臭青龟仔拢已经死亡。今年关山镇的有机水产收成率会当提悬到7-8成，恢复往年的水准。今年现在目前的状况，其实大概只剩下，我估计大概在5公顷以内是稍微还比较找到虫的。那这5公顷其实也不是因为我们的菌没有效，是因为这5公顷的管理比较粗放一点。农民讲有机产无全药啊，去年雄雄出现真侪臭青龟仔，收成敢若剩养过2-3成。虽然今年农改场的研究成果显示真有效，不过也是有农民认为讲虫害也是真侪，比较去年收成了后用火烧的会较紧。不过环保署已经禁止烧稻草，避免空气污染，要求县府今年会当开放烧稻草。县府同意农民向乡镇公所来申请，通报环保局了后，会赶紧请示环保署，开放虫害严重的地区会当烧稻草。全部周边的农作物，全部连菜园全部都是黑松浆。如果这个部分属实有必须要以那个高温，也就是焚烧的方式来遏制这个动植物传染病的这个部分需求，那他们会再来送县市政府来做，让我们最快的速度来做一个审核。环保局强调讲，并不是全面开放，会评估需求，定时定点让农民烧稻草来防治。不过，农改场已经公布生物防治有效果，唔免用火烧，而且1公顷的防治费用只要2000块，会持续来推广。若到底要用火烧，也是生物来防治，官府认为可能需要时间，让农民来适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